在正常的情况下，敏感抗原会进入抗原成地细胞 APC 会进入淋巴系统。当 APC 遇到 Th0 细胞的时候，就会转化为 Th1 细胞。当 Th1 与 B 细胞相结合后，就会分泌出多种细胞激素，包括 IL-12及 IFN 伽马，从而激发 B 细胞产生 IgG。IgG 有抵抗敏感抗原的能力，从而不会导致出现过敏的症状。针对有过敏倾向的人士，当敏感抗原进入 APC 后 ，APC 会进入淋巴系统。APC 可以活化 Th0 细胞，部分 Th0 细胞会转化为 Th2 细胞。当 Th2 和 B 细胞相结合的时候 ，Th2 细胞则会分泌多种细胞激素，包括 IL-4、IL-5及 IL-13，并促进 B 细胞分泌 IgE。IgE 可导致的过敏病包括鼻敏感、皮肤敏感、哮喘、昆虫过敏以及食物过敏等。当 Th2 细胞过量时，就会抑制 Th1 的活性。如果人体内的 Th2 活性过高的话，就会引发过敏。